现在是快4点钟，好像正是阳光最好的时候，然后在小花园里面走一走。这是我们住的五星的 hotel， 我们对面有那种类似的，不是小花园吧，但是有一些植物还是蛮好的。行，我们离开这个庞贝住这个罗马废墟。这边天气特别好，70华氏度，穿一个薄的衬衫就可以了，穿裙子也没有问题。我们现在走的都浑身出汗。现在我们的汽车开在 Corniche， 所有阿拉伯国家都把 Waterfront 的街道和沿海步行大道及周边的居民区、商业区都叫做 Corniche。 喘口气儿，呼吸一下地中海的空气。我们沿着滨海大道，这个海是地中海，吹着地中海的海风，非常的舒服。看我后边地中海的 view， 很